经过溪水爬山岭，有伊做我的目遮，什么代志拢免惊，无论是好也是苦。万事有伊在照顾，我是奉心来交托。我有耶稣，一世人甲我作伴，伊的疼痛永远袂散。我心灵真正快活，一路相信的祝福，足足满满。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，今天的圣经共读是何西阿书7章1到16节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先进行金钱祷告。亲爱的阿爸天父，在一天的开始，我们一起来到主的面前，求主用你的话语浇灌我们，洁净我们。你的话语要成为我们信仰和生活的准则，帮助我们成为你所喜悦的孩子。感谢赞美主，我们这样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圣名求，阿们。今天我们要一起来读何西阿书第7章1到16节。没有翻过的饼。1到2节经文。第1节，我想医治以色列的时候，以法莲的罪孽和撒玛利亚的罪恶就显露出来。他们行事虚谎，内有贼人入室偷窃，外有强盗成群骚扰。第2节，他们心里并不思想我纪念他们的一切恶，他们所行的现在缠绕他们，都在我面前。1至2节，神要医治，但百姓罪恶显露。神本来愿意医治以色列，但当他实行拯救时，百姓的罪恶却完全暴露出来，充满着诡诈与欺骗，偷窃抢夺盛行，不认识神鉴察一切，不知道神纪念他们所有的行为。这2节的重点在于，神愿意医治，但人若不悔改，罪就成为医治的阻碍。3到7节的经文。第3节，他们行恶使君王欢喜，说谎使首领喜乐。第4节，他们都是行淫的，像火炉被烤饼的烧热，从团面到发面的时候，暂不使火着旺。第5节，在我们王宴乐的日子，首领因酒的烈性成病，王与谢曼人拉手。第6节，首领埋伏的时候，心中热如火炉，如烤饼的整夜睡卧，到了早晨火气炎炎。第7节，众民也热如火炉，浇灭他们的官长，他们的君王都扑倒而死，他们中间无一人求告我。3到7节是政治与社会全面腐败。何西阿以火炉比喻百姓的罪欲，君王和领袖喜爱邪恶，百姓沉迷酒宴和放纵，政治阴谋不断，暴力与叛乱频繁，君王接连被推翻，
经文中多次提到火炉，就是表示情欲炙热、愤怒燃烧、阴谋暗中酝酿。3到7节的重点就是社会从上到下都被罪恶吞噬，无人寻求神。8到10节经文，第8节，以法莲与列邦人掺杂，以法莲是没有翻过的饼。第9节，外邦人吞吃他劳力得来的，他却不知道，头发斑白，他也不觉得。第10节，以色列的骄傲当面见证自己，虽遭遇这一切，他们仍不归向耶和华他们的神，也不寻求他。8到10节，我们看到的是以法莲的愚昧和属灵麻木。没有翻过的饼，就是一面烧焦，一面生硬，它不成熟，不完整，与外邦混杂而失去属神的身份。头发斑白却不知道，就表示他的国力衰退，属灵生命老化，危机已临近，却毫无察觉。这3节的重点就是人最大的危险往往不是软弱，而是不知道自己已经软弱。11、12节，11节，以法莲好像鸽子，愚蠢无知，他们求告埃及，投奔亚述。12节，他们去的时候，我必将我的网撒在他们身上，我要打下他们，如同空中的鸟，我必按他们会众所听见的惩罚他们。11、12节，错误地依靠列国，以法莲像愚昧的鸽子，一会儿求助埃及，一会儿投靠亚述。他们不依靠神，却依靠政治外交来解决问题。神宣告像捕鸟人撒网一样审判他们，他们逃不过神的管教。这2节的重点就是人若把安全感建立在世界权力上，而不是神身上，终究无法得着真正的保障。13到16节，13节，他们因离弃我，必定有祸；因违背我，必被毁灭。我虽要救赎他们，他们却向我说谎。14节，他们并不诚心哀求我，仍在床上呼号。他们为求五谷新酒聚集，仍然背逆我。15节，我虽教导他们，坚固他们的臂膀，他们竟图谋抗拒我。16节，他们归向，却不归向至上者，他们如同翻倍的弓，他们的首领必因舌头的狂傲倒在刀下，这在埃及地必做人的讥笑。13到16节，虚假的悔改。百姓虽然遭遇困难，会哭喊，会祷告，会求粮食和新酒，但他们不是真心悔改，只是在困境中求好处，心仍远离神。他们归向，却不归向至上者。翻倍的弓看似可用，却无法准确射箭，失去原来的功用。重点就是在于神要的不只是宗教行为，而是真诚悔改，归向他的心。本章的核心信息，何西阿书第7章揭示3个根本的问题。第一个，明知有罪却不悔改。第二，依靠世界胜过依靠神。第三，有宗教的外表却缺乏真实的回转。本章的金句，虽遭遇这一切，他们仍不归向耶和华他们的神，也不寻求他。神不断呼喊、医治、管教，但百姓始终没有真正归向他。先知何西阿在3000年前警告当时的以色列人，不要为了追求利益出卖信仰。对3000年后的我们而言，先知的话仍是重要的提醒。这块没有翻过的饼提醒我们，如果一个政党或个人其核心价值只是建立在
对强权的依附，对利益的追求，那么无论他如何欺骗选民，永远都只是不能被人食用的焦炭生面团。以上是我们今天的经文分享，现在我们要来做结束的祷告。怜悯的主，求你赦免我们对利益的贪婪和权力的伪善，让我们从内而外都成熟，而不是单方面受热，以致一面如焦炭，一面却是生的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圣名求，阿们。我陪甲主做伙行，我的需要伊知影。当行过日日夜夜，伊的恩典真高额，我无自己的竞选，一切拢是伊掌管。但愿我心的完全。到永远，我有耶稣，一世人甲我作伴，伊的疼永远袂散，予我心灵真正开活。相信的祝福，足足满满。我有耶稣，一世人甲我作伴，伊的疼永远袂散，予我心灵。